原标题：中国历史文化常识大全，长知识。十大名河：长江、黄河、珠江、松花江、黑龙江、淮河、汉江、湘江、鸭绿江、嘉陵江。十大名酒：茅台、五粮液、洋河大曲、泸州老窖、汾酒、郎酒、古井贡酒、西凤酒、龙酒、剑南春。十大火炉：吐鲁番、重庆、长沙、武汉、南京、福州、成都、合肥、广州、南昌。五大瑞兽：龙、凤凰、龟、貔貅、麒麟。十大避暑胜地：贵阳、昆明、承德、哈尔滨、长春、伊春、丽江、吉林、呼伦贝尔、大连。十大名花：兰花、梅花、牡丹、菊花、月季、杜鹃、荷花、茶花、桂花、水仙。四大文明：古国、古巴比伦、古埃及、古代中国、古印度。五代后梁、后唐、后晋、后汉、后周。五贡：恩贡、拔贡、岁贡、复贡、幽贡。六家：阴阳家、儒家、墨家、名家、法家、道德家。六部：礼部、户部、吏部、兵部、刑部、工部。六帝：皇帝历、颛顼历、象历、殷历、周历、鲁历。六法规：矩、权、衡、准、绳。四礼冠：婚、丧、祭。五行金、木、水、火、土。十大宗教：名山，一、湖北武当山，二、四川峨眉山，三、山西五台山，四、浙江普陀山，五、浙江天台山，六、江西龙虎山，七、安徽九华山，八、甘肃崆峒山，九、江西三清山，十、山西绵山。六、易、礼、乐、射、御、书、楚。六、易风、赋、比、兴、雅、宋。十、恶谋反、谋大逆、谋叛、谋恶逆、不道、大不敬、不孝、不睦、不义、内乱。九、流、儒家、道家、阴阳家、法家、名家、墨家、纵横家、达家、龙家。四大发明：造纸术、印刷术、火药、指南针。四大美女：西施、王昭君、貂蝉、杨玉环。最有影响力的十大诗歌：一、李白《静夜思》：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举头望明月，低头思故乡。二、孟郊《游子吟》：慈母手中线，游子身上衣，临行密密缝，一恐迟迟归，谁言寸草心，报得三春晖。三、白居易《草离离原上草》：一岁一枯荣，野火烧不尽，春风吹几声，远方侵古道，晴翠接荒城。又送王孙曲：七七满别情。四、曹植《七步诗》：煮豆燃豆萁，豆在釜中泣，本是同根生，相煎何太急。五、王之涣《登鹳雀楼》：白日依山尽，黄河入海流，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六、王维《九月九日忆山东兄弟》：独在异乡为异客，每逢佳节倍思亲。遥知兄弟登高处，遍插茱萸少一人。七、《诗经》：关雎关，关雎鸠，在河之洲。窈窕淑女，君子好逑。参差荇菜，左右流之。窈窕淑女，寤寐求之，求之不得。寤寐思服，悠哉悠哉。辗转反侧，参差荇菜，左右采之。窈窕淑女，琴瑟友之。参差荇菜，左右芼之。窈窕淑女，钟鼓乐之。八、李清照《夏日绝句》：生当作人杰，死亦为鬼雄。至今思项羽，不肯过江东。九、王勃《送杜少府之任蜀州》：城阙辅三秦，烽烟望五津。与君离别意，同是宦游人。海内存知己，天涯若比邻。无为在歧路，儿女共沾巾。十、李绅《悯农》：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十大历史文化楼阁：一、贵州贵阳贾秀楼；二、山东聊城光岳楼；三、山西永济鹳雀楼；四、湖南岳阳岳阳楼；五、湖北武昌黄鹤楼；六、江西南昌滕王阁；七、江苏南京岳江楼；八、江西九江浔阳楼；九、
陕西西安鼓楼石，江苏南京鼓楼十大古代商人一，富甲陶朱范蠡前536前448年二，儒商鼻祖端木子贡前520三，智慧商祖裴圭前463年前385年四，英国巨商吕不韦约前292年约前235年五，富可敌国沈万36第一富翁吴炳建七，商业巨族乔志庸1818到1907年八，孔鼎商人胡雪岩1823到1885年九，一代前王王室1836到1903年十，五金大王叶成忠1840到1899年，十大名医秦越人战国华佗汉末张仲景汉末孙思邈唐代刘和坚金代李东恒金代张子和金代朱丹溪元代李时珍明代王肯堂明代十大猛将项羽秦霍去病西汉英布西汉吕布三国马超三国冉闵南北朝胡绿光南北朝北齐史万岁隋杨赖兴南总李文忠明隋唐名将四猛罗士信来呼尔上师徒新闻里四大锤李元霸裴元庆秦用梁师太十三好汉李元霸宇文成都裴元庆熊阔海武云照武天熙罗成杨林魏文通杨义臣秦用秦琼的义子梁师太秦琼尉迟恭十大战略名江田穰苴春秋孙武春秋吴起战国乐毅战国白起战国张良汉初韩信汉初诸葛亮三国李靖唐初李济唐初十大经典遗言一周瑜既生瑜何生亮二项羽时不利西追不是虞姬虞姬奈若何三谭嗣同有心杀贼无力回天四陆游王师北定中原日家祭勿忘告乃翁五孙文革命尚未成功同志仍需努力。六文天祥人生自古谁无死留取丹心照汗青。七屈原屈是皆浊我独清众人皆醉我独醒。八阮玲玉不死不足以名为冤。九夏明翰杀了我一个还有后来人。十王成为了祖国向我开炮十大傲骨之言一毛泽东粪土当年万户侯二鲁迅横眉冷对千夫指俯首甘为孺子牛三吉鸿昌我是中国人四文天祥人生自古谁无死留取丹心照汗青五徐悲鸿人不可有傲气但不可无傲骨六阮籍识物英雄使庶子成名七李白安能摧眉折腰事权贵使我不得开心颜八苏武苏武刘胡杰不辱九陶渊明不为五斗米折腰十伯夷叔齐不识周粟九大豪言壮语一孟子如欲平治天下当今之事舍我其谁也二刘邦大丈夫生当如此项羽彼可取而代之三陈胜吴广王侯将相宁有种乎四霍去病匈奴未灭何以为家五陈塘犯强汉者虽远必诛六冉闵天下大乱而曹夷敌禽兽之类犹称帝况我中土英雄何为不得称帝也七王安石人言不足许天变不足畏祖宗不足法八完颜亮万里车书尽混同江南岂有别江风提兵百万西湖上立马巫山第一峰九顾炎武天下兴亡匹夫有责十大文人书斋联一诸葛亮的草庐对联淡泊一明志宁静而致远二苏轼早年书房对联发愤实权天下字立志独辨世间书三楼大房的书斋对联门前莫约贫来客坐上潼关未见书。四陆游的书房对联万卷古今骁勇日。
一窗昏晓送流年。五，徐文长的青藤书屋对联，几间东倒西歪屋，一个南腔北调人。六，王夫直的书房对联，六经则我开生面，七尺从天起活埋。七，明末崇祯进士今生的书斋对联，穷已彻骨，尚有一分生涯，饿死不如读书，学为切行，正需百般磨练，文通即是运通。八，郑板桥的书斋联，咬住几句有用书，可以充饥，养成树干新生主，十四儿孙。九，蒲松龄的书斋联，有志者事竟成，破釜沉舟，百二秦关中属处，苦心人天不负，卧薪尝胆，三千月甲可吞骨。十，蒋士铨的书斋联，至乐莫过读书，至要莫于教子，寡志乃能习静，寡盈乃可养生。月令农历别称一月、正月、孟春、初春、早春、上春、端春、端月、正月、初月、太月、阳月、寅月、孟阳、春阳、初阳、首阳、新正、月正、开岁、现岁、方岁、华岁、岁岁。二月，仲春、仲春、田春、正春、仲阳、如月、姓月、立月、令月、卯月、花朝、竹秋。三月，季春、暮春、晚春、末春、佳月、残月、花月、桃月、桃浪。四月，初夏、首夏、孟夏、维夏、槐夏。仲月、梅月、阴月、伐月、麦月、鱼月。四月，槐月、清河月、中旅、麦寇、麦秋。五月，仲夏、中夏、流月、蒲月。五月，高月、天中、端阳。六月，季夏、晚夏、暮夏、暑月、季月、和月、伏月。七月，首秋、早秋、新秋、初秋、孟秋、上秋、兰秋、深月、兰月、巧月、香月、霜月。八月，仲秋、正秋、桂月、壮月、酉月、霍月、仲商、南吕。九月，暮秋、晚秋、季秋、凉秋、菊月、徐月、玄月、秋柏、霜月、暮商、季商。十月，初冬、孟冬、上冬、开冬、吉月、凉月、坤月、阳月、小阳春、太月、应种。十一月，仲冬、仲冬、子月、孤月、龙潜月、嘉月、畅月、黄钟。十二月，严冬、季冬、残冬、末冬、暮冬、穷冬、腊冬、严月、腊月、冰月、大吕。季令别称一年四季，一季三个月，常用孟、仲、季来称呼，如孟春、仲春、季春、春、阳春、三春、九春、芳春、青春、艳阳、羊绒、夏、朱夏、三夏、九夏、朱明、昊天、秋、金秋、素秋、三秋、九秋、素商、高商、今天、冬、寒冬、三冬、九冬、安宁。节令别称正月初一、正朝、三朝、元春、元旦、元日、无朔、元正、元春。正月初七，人曰正月十五，元宵、元夕、元夜、上元、灯节。二月初一，中和日。三月初三，重三、上四、三四、上除、应节。四月初八，浴佛日。十九日，浣花日。五月初五，端午节、普节。五日，六月初六，天旷节。七月初七，七夕、星节、乞巧节。七月十五，中元。八月十五，中秋节、仲秋节。九月初九，重阳节、菊花节、重九。十月十五，下元。十二月三十，除夕、守岁。年龄别称孩提、幼儿时期总角、童年时期及笄。女子十五岁入冠，男子二十岁花信，女子二十四岁而立，三十岁卜或，四十岁知命，五十岁花甲，六十岁古稀，七十岁喜寿，七十七岁米寿，八十八岁茂茂，八十到九十岁白寿，九十九岁七宜，一百岁十二时辰别称。
一昼夜分十二个时辰，用十二地支表示，其别称分别为子时、夜半丑时、鸡鸣寅时、平旦卯时、日出辰时、时时巳时、余中午时、日中未时、日应申时、虎时酉时、日入戌时、黄昏亥时。人定老人别称老先生，年高学博者之称。史记贾谊传，每诏令一下，诸老先生不能言，贾生尽力为之。对老父对老年人的尊称，汉书张良传有一老父一贺至良所老丈对老年男人的尊敬之称呼，称为录卷三十二引孙公谭普周孟养春兴英庙公辽也圣卷素龙书简以老丈称之。老素连老而在学艺上有造诣的人，如文坛老素、光喜书录妃子小传、黄景仁处有福相负，老素贤称之。老纪老念人自语，曹操不出下门行，老气福利志在千里，烈士暮年壮心不已。老苍为头发苍白的老人，杜甫壮游诗托略小石碑，结交接老苍老子老人自称，晋书更亮传老子于此处幸福不浅。老夫老人自称礼记区礼上大夫七十而治世，自称曰老夫老身。老人自称北史穆崇传老身二十年侍中。老拙老人自谦之称苏轼张之夫机会崔回真诗卷赠老夫经老拙。老朽老人自谦之称苏轼与冯祖仁书汝兼交内服文艺灿然礼义兼重，非老朽所敢当。中国的别称九州相传于治水后，分中国为九州，即兖、青、徐、泾、阳、豫、梁、雍、淮南子地形又载。古代中国设置九个州，神州、次州、荣州、州、冀州、台州、冀州、亳州、扬州。后来九州泛指中国，是现神州。史记孟子荀子列传战国邹衍言，中国名曰赤县神州，赤县师北山传，中国名曰赤县，赤县内自有九州。古梁衡五年传就在九州之内，名曰赤县神州。中华大字典神州中国之别称，始于战国后海内，此原四海挑注，古人以为中国四周皆是海，所以把中国叫做海内，外国叫海外。华夏史记下本纪与封国号为夏，左定十年传一不乱华，夏原为国号，华原为国名，后称华夏为中国。中夏后汉书目中夏而不得，看四义而抗鼎。韩夏汉书以韩夏之大汉兮，比曾何足与地公。晋朝张景良七命王游四塞，韩夏灭宁九牧荀子，此其所以代殷王而受九牧也。又据汉书交祀志载，与收九牧之景，筑九鼎，向九州九曲。晋朝陆氏恒皇太子燕玄普宣游唐有令父九曲特贤，燕歌以咏九玉。汉书祭典曰共工是博九玉，据宋朝九玉图九玉志接济全国各地的地理图志。八州汉书许皇后传书俗目义八州怀德版权归原作者所有，如有侵权请联系删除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